大家注意看视频，这是记录的真实一幕。我们看，这是在大海的岸边上，一对男女不知什么原因掉入了海中。此时他们拉住了一根绳子，而岸上的众人正在往上拉绳子，想要救他们上来。但是情况十分危急，因为海浪不断汹涌，海风也实在太大了，所以想要把他们救上来并不那么容易。而且他们这个位置实在是太奇葩了，海面与岸边是垂直的，而且是2个人的重量，想要把他们拉上来并没有那么简单。而就在这时，更惊险的一幕发生了，突然拍过来一个巨大的海浪，将这对男女全都淹没在了水中。在海浪过去之后，我们看到了惊喜的一幕，这对男女还死死地抓住绳子，并没有松开，所以此时可以先松一口气。但是情况也是越来越危急，毕竟在海水中浸泡，再加上海水的冲击，又要抓住绳子，肯定是非常消耗体力的。如果再不把他们救上来，